好了，大家，那我们的第一顿饭开始吧。好嘞。耶，祝我们旅途成功，一路顺利，一路顺利，一路顺利，一定顺利。嗯，一定是最美好的。嗯，最美好的。再一排我还挺好吃的，甜甜的，这个不会是我们这一次露营吃的最好的一顿吧？有这个预感，我是有这个预感。吃不完打包子，我要醋，醋是吧？醋，我是要点醋才能吃，多来，咕嘟咕嘟的那种。来两瓶吧，一瓶带走。可以。那您旅行带醋了吗？两大罐子，真带了。是的。我是能喝醋的人，哇！我就到有时候半夜了，对，好像有点饿难受，就喝两口醋就行了。天哪！我们早上起来喝咖啡，您那儿吨吨吨灌醋。反正只要是土豆丝儿里啊，或者什么青菜里边，我都得青菜都得拌上醋。啊，醋来了！啊，来了，太好了，有这个就行了。哇，见到了，对，光芒，哇！哇，这么多！对，我是的，我就得这样才舒服。要不我放在这儿？来，我都在这酸了已经。吃吧。嗯。我惊呆了，我平时当着人我还不太好意思，因为人以为你闯风呢，你还真不是。行得很。这屋里没空调吗？他这个毛衣感觉会热，他这个毛衣真的会一定会热。但这风穿堂风还行，其实这风还行，已经比刚才好很多了。我这没穿着。没往你这穿，对，没往你这穿，因为我太热了。我今天的衣服选择，哎呀，这儿挺凉的，不行，一会儿下午能换衣服的时候，一定要换一件衣服，太热了。凉快多了。要小丁把这件给你，对，我把这件脱下来。对，我觉得是个招。那我里面没有内搭，也有点，是不是有点不太合适？姐，你让他空心穿吧。这要是真正男子汉，我就那么穿了。关键是咱们是花儿与少年。但是东君，对不起啊，我倒是真觉得你可以穿上外边这件，我不是开玩笑。没事。要密团，咱们集体决定。密团表示同意。不是，集体决定，你可以穿上这一件。我太难了。给他点时间，给他点时间。熬到最后一期指定就行了，现在第一开始还有点拘着。那我们就定下来，最后一期一定把这作为一个梗让他穿上，好吗？咱们定了啊，确定啊。韩东君先生穿上小丁同学的背心儿。哎 ，OK。行，最后一期绝对穿，最后一期。收官之作。花儿与少年与凉快，喝他的南河可乐。说一个可爱点的，无糖男。我好没乐趣啊，听起来。糖糖，我听起来我又齁得慌，又有点。